妈帮爸爸打光。爆炸了！爆炸了！哇，好大哦！哎，被你发现了。哇，超级大的！你看那个绿色的光会乱飘哎。对呀，小精灵的光。对呀。哇！今天比较久哎，2分多了。哦，是吗？所以快结束了。哦，最后压走了。结束了，结束了，璇璇。啊，弟弟结束了，妈妈结束了。